必考题哈、哦。落下的雨滴受到空气阻力，落下之前它会等速，哦，等速的意思就是未能全部会变成摩擦力消耗的能量，阻力消耗的能量。那质量2.7×10^-7公斤，落下去的时候它用20下降。好，这个期间之内，请问阻力产生的热都被雨吸收，那上升几度？好，我看到、哦、它落下去，它的动能1/2的 mv 平方，它的动能焦耳全部变成热能嘛？好，全部变热能。那这里是焦耳，化变卡要除以4.2，这是 delta H， 会等于。S 水的 S 是一嘛，乘以 m， 记得这里要放功课，所以我必须要乘以10^3，让它变功课。Sm delta T， 我就可以知道温度变化大约是0.05左右。